卫生间上水管的阀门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呢，经常会可能会出现一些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比如说有的阀门呢会漏水，像我今天遇到的这个情况呢是阀门一直关不严，就是你使劲关使劲关，总是会有水漏出来。这个时候呢就需要做一些维护或者是维修的工作了。有的推荐呢，商店里呢会推荐你把这整个阀门都换掉。当然了，这个整个阀门如果全部换掉的话，全部换成新的话，当然是可以解决问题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呢我们会遇到，比如说这个阀门是焊在这个上面的，有没有更简便一些的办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呢？答案是有的。这个叫做 Valve Repair Kit for Multi-Turn Valve。这个是在 Home Depot 买到的，我忘了多少钱，可能3块多钱，2、3块钱吧，3块多钱的这个样子。这个中间呢，我给大家打开看一下，这个里面呢是有一个这个阀芯儿，然后有一个外面的这个固定螺帽，然后就是这个把手以及固定的这个螺栓。我们要做的呢就是把这个固定螺栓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呢整个这个把手还有中间的这个芯儿把它给拆掉，换成这个新的，这个事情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就准备动手开始做。首先呢，第一步呢是要把总阀门，我再提醒一下，把家里的这个总水阀要关掉，否则这个可能会漏水的。不是可能，是一定会漏水。那我们下面就要来准备着手拆这个固定螺栓固定螺帽了。这个阀门呢，它因为是接在这个比较细的这个管子上的，我们最好呢是在拆这个阀门拆这个阀门之前，最好的是用一个管子钳，或者是用一个什么样的钳子呀什么的固定一下这个整个这个，你以免的把这个管子给掰变形了，这样就不好了。我们来拆一下这个，我用一个扳手固定在这儿，下边先垫上毛巾，看着有水流出来。但是有一点水流出来，没事。好了，我用这个扳手加上这个钳子，刚才把这个已经拧松了，松到我的手可以把它给卸下来了。现在就是把这个给拆下来，然后这边呢，用一个螺丝刀把它给卸下来。把这个给拆下来了这个好了，这个可以看到这里边这个垫片已经基本上可以说整个都坏掉了。这个最头上的垫片，大家伙可以比较一下这个新的和这个旧的这个关系，它确实是这个地方已经完全坏掉了，怪不得哦，我们用手一下看，这个完全坏掉了怪不得我们就是感觉是关不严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新的给装上去就好。那我们先用一块干净的布把这个水管里边稍微清理一下，阀门里边稍微清理一下，确保没有这些掉的渣呀什么的落进去，清理一下就好了，确保里边没东西就好，没有大东西就好了。哦，这个里边还是有这些掉的这些垫片啊什么东西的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清理一下，还是把这些东西都清理出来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把新的安装上。我还是用这把扳手和刚才拆下来的这个钳子，这样固定着，用钳子固定着这个，然后把这个固定螺帽给安装上去。现在它已经很紧了。我们下一步呢，就是把这个把手再装上去，然后把这个小螺丝上去，用螺丝刀上去就好了。好
好了，我刚刚把这个螺丝和这个把手给安装上去了，这个事情应该就算是做完了。我们现在去把总水阀打开，检查一下这个地方，主要是这个地方漏不漏水。如果不漏水的话，这个事情就做完了。好的，我们去检查。好了，我的总水阀现在已经开了，现在这里证明不漏水。好了，这个事情就算做完了。谢谢大家收看。